哇，首付只要1万块就可以入住今天看的这个小区了。这个小区要园林有园林，要入住率有入住率，而且还是在珠海的重点区域，50-60万的总价，7000多的当价，可以珠海何必斗门呢？90平做4房2卫，进门先给你送了一个这么大的生活阳台，包括我们的厨房的空间也是非常的大。你所见到的厨房线套都是我们海尔的品牌，全屋的衣柜跟榻榻米都是做好给我们的，后期不用你花1分钱。包括我们全屋的实木地板，还有格力的空调，都是我们的交付标准。家楼下自带一个2万平的商业街，家门口呢有公立的幼儿园，小孩子步行就可以上幼儿园。这间房后期可以作为一间长辈房，3段式钢丝分离的公共卫生间，所见即所得，而且浴室的空间也非常的大。来，我们再感受一下主卧的空间吧。主卧这边也有配备一个3段式钢丝分离的卫生间啊。从我们主卧看上去，就这么漂亮的一个园林景观。想象一下，每天睡醒在床上看着这样的景观，心情多么的舒服啊！现在首付1万块就可以轻松入手了，找我购房还能赠送3年物业费跟家电6件套哦。我是珠海探房小曾，我们下次见。